还是寻找直塞的机会，给到禁区，张玉宁转身打门，这就是张玉宁的能力。接到了直进来了，王刚，看王刚能不能传起来，机会来了，这个没打进，张玉宁1-1平，张玉宁打进了他这赛季的第9个联赛进。到了我们下半场比赛，客队先开了一球，张玉宁进了2-1，完成了逆转，张玉宁梅开二度。今天这球解围出了问题，朴成拿到球，蒋翔又再传进去，空了，张玉宁3-0。67分钟，北京国安进一步扩大了领先优势，张玉宁这个赛有一个对角，看看张玉宁，哦，张玉宁又来了，漂亮，漂亮，45分钟，终于把张玉宁助跑打门，邵普亮判断对方向，但是球还是进了，1-1平。北京国安在比赛，这个张远是打到了中卫的位置，张远打到中卫啊，张远是徐浩峰，也是个 U23 球员，对，所以开场张雨宁，又是张雨宁，上一场会有点火，对，没迷，这是靠住李元一斜线再传，王刚右边跳3-0，嘿，中路啊，这是张雨宁接王刚打穿人墙，能中目标啊，打穿人墙就肯定进，对，对吧？因为守门员他第一，他在这个地方，哎，有了，漂亮，漂亮，张玉宁9分钟，张玉宁跟梅米的定位球配合，啊，第一下不要停，你知道吗？早球，好球，能控住球，哎，来回还有2-0，漂亮，漂亮，张玉宁，这名U23小将还真是比赛最终胜负的绝对的关键。现在上半时4个关键节点都是这样啊，张玉宁任意球直接攻门。这球打进了，比第一回合比赛里边提升了至少有一个档次。看张宁对上韩佳琪，直接打门，力道十足，1-0，41分钟，北京国安取得领先了。好的线路，漂亮，张玉宁1-1面对袁敏成，张玉宁扣到左脚，打漂亮，袁敏成好懵啊，用左脚，张玉宁轻巧的用右臂上举，开一个前点领过来了，大门，又是张玉宁连续两次带破门得分，张玉宁标准的。李学鹏33了，33，他应该跟于汉超他们是一波的，一波的，对。球进了，张玉宁，张玉宁，听到张玉宁这声狂吼。Flicked on by Alfonso, and here's an opportunity for a run on goal now. Oh, it's a good save, and then the follow-up is in. Yes.1-0，都很重视防守。武西扎的连，池中国又一次断球，池中国2次关键的断球了，还有机会。张玉宁漂亮，漂亮，张玉宁刚刚开场6分钟，帮助球队首开纪录。张玉有机会了，张玉宁，张玉宁单刀球的机会，张玉宁4-1，张玉宁梅开二度。啊！我就说这打个洞，好球。上得漂亮，杨帆。于文伟这会儿应该有一些变化了。张玉宁机会，左脚的射门，漂亮，神仙球。这个球的绕球翻了，翻完了之后，整个几个两个来回之后啊，看看这个点球。国安队现在获得了极好的机会，看看张玉宁点球打门，球进了。比赛达到51分钟，北京国安赢了叙利亚，你打平了。看看这个球，最后还有一个进球，张玉宁3-1锁定胜局，92分钟，我们再也不用像上次1-2之后。很容易在丢球之后再出失误的，球队再抢一波好的抢断，张玉宁好机会，右侧空当自己左脚射门，漂亮，4-0，果然马尔代夫向上一场打不断了。哎，张玉宁，我们看张玉宁能不能把握机会啊？张玉宁单刀球过不过门将？好球，漂亮！张玉宁锁定胜局。你看那个车五爷，这两步跑是在左边锋了。哎，这张玉宁有没有越位呢？好像这边上来，对，两个前锋都在。漂亮，这个球漂亮，漂亮，高点的包抄，张玉宁右脚脚弓端进大，看看这次拉下来，好球，
别拉送，哎，张玉宁停下来，背身转身打，球进了。这次防守忽然之间感觉就是泰达出个联赛，那又是打身后，结果呢没解为远。张玉宁打漂亮，没有越位啊，没有越位，进球有效。45分钟，去到后点，外围又有机会打远射。好的，这脚传的不错，机会来了。张玉宁为北京国安队扳回一分，上半场。清楚，有没有越位？哇，又进了！嚯，下半场2分59秒、啊，好像感觉，始终更多的是有没有越位？越位了吗？助理裁判始终没有举旗。第二助理裁判是于越。哇，哇，这个球丢的，65分钟，这应该是后面需要特别注意，存在隐患。对，巴坎布断球成功，这种是国安的机会。张玉宁自己左脚打了，飞下球门，球进了。21分钟，张玉宁，这两个人就有一些空间。这个直塞漂亮，并没有越位。吴敬航直接传中到后点头球砸进来了，扳平了比分。有耐心就会有回报。15分钟，中国队扳平了比分。Now who can intercept and bring it away? And Zhang can go it alone and try to curl it in. What a goal! Sensational goal from China's center forward, Zhang. 而且伊朗常年国家队有很多的球员是在海外效力。中队抢断，好机会，中路空了，横传，大门，1-0。比赛开场打了1分半的时间，张玉宁